这家人总是这样，笑容满面，笑声可爱。不错呢。爸爸还未必会赢哦。你屁股翘起来了。 18岁的巫以欣亭亭玉立，小二检查出罕见疾病尼曼匹克斯症，动作和表达日渐退化。弟弟以诺也在8岁发病，全台10名患者，巫家一对姐弟。刚开始放弃远比面对容易。本来要绕跑，后来就没绕跑。我老婆是怕我们绕跑啊，就怂恿我去海滨基金会那边成立一个不绕跑老爸俱乐部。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说，希望有更多的老爸能够站出来。 能够去面对问题。透过心理咨商和信仰，这对父母决定以笑脸面对孩子不可抗拒的倒退。我太太因为是小孩子的关系，所以说她变得更加乐观。耍宝，耍宝就是我们家的开心果，但是我们家的我们这一家的那里面的那个花妈。 他就会搞笑，让我们笑，让我们把这个有比较低沉的气氛把它带起来，这样。有限的时间要有意义，他们记录孩子的病程，分享、鼓励，奔走8年等到新药，争取到健保给付，一步步寻找罕见的幸福。 礼拜堂这里其实活动很密集，然后又要照顾，不会跳吗？会累吗？唔会，歇困一下之后，等下转一转水挡住。啊，歇困一下之后，休息一下就好了，对不对？会累吗？不会。从这个家庭我们看到了，苦痛越多，笑容要越多，真的很不容易。我爸爸现在成立不落跑老爸俱乐部，希望激励大家别放弃自己。不会跳吗？ 歇困一下就好嘞，唔好叫伊莫，歇困一下就好嘞。